大家好，欢迎继续观看 H5 实现这个俄罗斯方块这样一个游戏。那么这节课呢，我们是这一系列课程的第8讲。那我们看这里面我们涉及到哪些内容呢？第8讲呢是主要是说我们这个方块里面的这个边界的一个控制，就是说当我们在按左右的时候，左右上下的时候，它肯定会，就是说按左右的时候，它肯定会左右移动。那这个时候怎么才能控制它不被移出到这个我们的这个主界面外面去呢？那这个时候呢，就需要我们的一个检查越界的这样一个算法。好，那么这个呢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方块切换。方块切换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我们第一个方块落下来，已经和下面已经挨着了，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会产生一个新的方块。那这个呢，就是说我们的一个方块切换。那么第三个方块堆砌的话，就是说，当它跑到我们最底部，已经和下面的方块挨着的时候，那么它就会合成，就会把它合成在我们底部的那个方块区里面去。那这个时候呢，就是方块堆砌。然后第4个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方块的一个翻转的一个算法。当我们按上的时候，这个方块会产生一个翻转。那这个时候，我们又该如何来做这样一个实现呢？好，接下来我们还是直接看代码来一步一步实现这几个功能。首先，第一个，我们还是先把代码打开。我们先打开上节课我们已经实现的这样一个功能，看一下。好。这个呢是上节课我们已经实现好的一个功能，那我们接着来实现它的这样一个边界检查。好，我们来看一下，当前的话，我们这个 KBO 这个键盘里面的话，我们只是实现了这样一个它的一个左右的一个控制。因为我们还没有按左，我们先把这左边这个给它先实现好。左移肯定就是它的一个 x 坐标减一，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左边的移动，看一下现在这种场景是不是就移到我们的这个边界外面去了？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需要来控制，让它不会被移出去。在这里的话，我们就首先需要在这个 board 这个里面加一个什么呢？加一个边界的一个检查算法。好，function 稍微放大一点，看一下验证它是否可以移动。那这个时候的话，因为我们的移动它只会有x 坐标和 y 坐标的一个变化，所以呢，我们这儿统一用一个 move x move y 来做这个参数。当这个 move x 为一的时候，就是说它向右要移动一个；y 为一的时候，那就是说它向下在移动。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可以来做了。首先呢，我们需要检查一下它下一步的一个位置。那这个位置怎么来呢？根据我们的这个移动算法来进行一个计算。所以呢，它的好下一步的一个位置呢，肯定就是它加上它的这个什么呢？当前位置，其实更好一点应该是当前位置来加这个移动的一个距离，然后下一步的 y 是多少呢？很明显，也就是 move y。好，有了它之后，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我们来通过循环来检查它到底有没有和我们的从有没有越界。所以呢，我们就要找到它的这个什么呢？layout 它的一个
它的多少什么？这个是多少第几行？然后 y 加加，然后这边内部的话肯定就是 x 了。shape，因为我们的这个 layout 它是一个二维数组，所以呢，我们这对它的这样一个子数组也是可以取一个 length 的。那这样子就怎么来判断呢？我们如果判断，如果这个它的这个 layout 这个位置 y x 如果不是空的，如果不是零，不是零就代表它有一个方块。那它有方块的时候，我们就要怎么做呢？我们就要判断它这个方块和我们的这个 border list 里面的这一个位置是否是重叠的。所以呢，这个地方就有一个 next y 加 y，就是说它的这个位置它是不能等于，好，是不能等于 undefined 的。同时呢，还有什么呢？这个地方我们的这个选项其实是比较多的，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把它往下来看，往下来放，它首先要不能等于 undefined，然后另外一个什么呢？border list，如果这个有值，那我们还要来检查什么呢？它的 x 有没有可能会Undefined 会越界了，好，接下来我们还要检查什么呢？哦，注意了，另外这个地方不是我们的，是并且是或，只要有一个有问题，都说明它就是已经越界了。第三次要检查的就是什么呢？是我们的这个 border list 里面的这个值，它要有值。那如果这个地方已经有值了，那证明它已经碰撞上了，那说明也有问题。另外的就是说它的这个要小于零，如果它小于零的时候，就代表它已经超出到我们的这个左边界，所以也是有问题的。另外的话就是说，这个 x 它不仅要小于零，它还要大于等于什么呢？less than cause，否则的话就是说它右边也超了。另外的话就是它的这样一个 y 坐标要大于等于，如果大于等于 less than zero，就说明它底部已经越界了。那如果这些条件都满足了之后，那就证明它不通过。哦，不是都满足，说错了啊。这个地方只要有一个条件满足了，就证明它已经越界了。否则的话，我们就 return 一个 true 没有越界。这个呢，其实就是一个越界算法。这个里面我们来注释一下，到底是判断什么东西啊？这个地方是还在行内，这个怎么描述呢？应该就是说找不到行，找不到列。第三个呢是当前位置已有方块，这个就是超出左边界。超出右边界，
超出下边界。那我们来计算一下，就是说，当它下一步的一个位置已经超出了这些位置的时候，那么它肯定就是，注意了，这个地方这个括号少了一个，好，return false 证明它已经不能够跑了。那这个呢，就是一个边界的一个检查。好，现在这个边界有了，那什么时候用这个边界检查呢？其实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这个键盘这个位置来做处理了。如果它选择了这个又这样一个操作，那我们就要来判断它是否可以做，可以跑。既然是又，那么肯定 x 坐标是一，然后 y 肯定是零。好。当他发现，如果我这个右边这个坐标可以，那我这边 x 就加一个一，那就没问题了。那如果这边这个 down 其实也是一样的，如果发现它能够往下移动一个位置，往下移 x 就是零，y 就是一，移动一个位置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往下走。那这个地方其实是。y 加等于一，因为是往下移动。那这边同理，就应该是 left，那肯定是 x 负一，y 零。好，那这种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它是否可以检查的出来了。你看一下，现在我们在按的时候。它已经碰不出去了。哎，注意看，这个底部为什么又下去了呢？底部下去是这个地方肯定是下不去的，但还有其他地方可以下去吗？我们注意看这个 tick 这个位置，这个地方做了一个 shape 点 y 加等于一。那说明它每次都会往下移，所以这个地方呢，可能就会有问题。这个 tick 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做呢？同样也要来做这个判断。如果它可以往下移动，那么我们才能去给它加一，否则的话，我们是不能加一的。这个 x 这个 else 里面到底会做什么事情，我们待会儿会用到。好，加了这一段之后，我们。为了在测试的时候，我们把这个速度呢改快一点，所以呢，我们在这里把它改一下，改成200吧，200快一点，要不然太慢的话，我们测试起来很难的等。好，现在又也去不了，下也去不了，看一下，它已经去不了了。好，所以这个呢，我们的一个边界控制就已经实现了。现在的话，当它到底部之后，我们就应该做什么事情呢？当它到了底部之后，我们就应该把它实现这样一个方块堆砌，让它堆积起来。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要怎么做呢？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添加一个新的一个方法，叫什么呢？Add shape，我们要把这个 shape 添加到什么呢？board list 里面去，要添加这个 board 上面去，所以呢，它成为这个 board 的一个元素，而不是说成为我们这个独立的一个对象。那这个地方的话，就应该，这个是 yes no 的一个写法，应该要这样。那这个里面应该怎么来实现呢？其实也是很简单的，其实说白了，还是我们的这个双向的。这个双重的一个循环来做这个便利，这个其实是一样的，我们就给它拷贝过来。那这个时候的话就要怎么做呢？如果发现这个 shape 的这个 layout 里面已经有这个值，就是说这个值是以这个地方是一个方块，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需要。把它定位到我们的这个 board x，
求出它的这个 border 的这个 x，这个的话其实就是我们 sharp 的 x，然后加上什么呢？加上我们这个便利的它的一个坐标，加上我们便利的这样一个位置，然后 border y 的话，border y 也是同样的一个原理，所以呢要找到它，找到之后要怎么做呢？找到之后，我们就要判断了，如果这个 board，我们的 board list 里面，如果已经有了，应该怎么处理呢？有了就是证明它碰上了，碰上了就应该干嘛？Game over，这个地方我们先不管它。我们就假设我们来实现没碰上的那种情况，如果没有碰上的话，那应该怎么做呢？race 点 border list，所以说呢，我们这个 border y 和 border x，这里呢，我们默认可以等于一，让它可以显示出来。好，那这个方法在哪儿去用呢？我们刚刚还记得吧？刚刚在这个 tick 的时候，我们已经判断了，如果它不能向下移动，就证明它碰到下面了。碰到下面之后，我们就应该来添加。当然，添加之后，我们的这个 shape 肯定要重新实例化一个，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就需要 new 一个 window 点 shape。好。看一下，碰下去，哎，死这儿了。我们看哪有什么问题？看一下我们的 console，这个地方，哎，不对，是这个。哦，这个地方单词写错了，应该是 layout，我们写成了 kout。好，看一下，它下去之后，你看就没了。这个没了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没了之后是没了，是因为我们就算把它加到里面去之后，但是我们并没有实际的一个去渲染它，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还要写个什么方法呢？我们要把这个我们的这个方块给它画出来，所以呢，这里需要一个 draw blocks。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一样的，只不过这个便利的这个位置的话，可能有一些区别。就是说，我们这个 y 的话，其实它不再是我们的这个 layout，而是我们的 rows。然后这个 x 这个东西的话，其实也就是我们的 columns，cores。所以呢，是这个样子去做这个便利。哎，看一下，我们好像少了一层。回推一下，哦，我们少了两层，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来判断，如果我们这个 border list y x 有值，有值的话，就代表我们需要来绘制，所以呢，我们这个 block，我们 shape 有个 block，然后它有一个做这样一个方法，我们可以传一个 context 进去，然后传一个 x y 给它，让它进行一个绘制。我们来看一下，那这样子是不是就成功了？哎，消失了。哦，这个地方是画，但是我们在什么地方画呢？我们并没有看得到。实际上呢，我们是会在哪个地方去画呢？是在我们 refresh 的时候，当我们把这个背景图给它填上去之后，我们就需要来画这个方块。
看看。哎，现在我们已经可以定得上去了。你看，当它碰不上的时候，我们塞在里面去。你看，我们其实都可以塞在里面去了。好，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方块堆砌和我们这个方块切换。我们看一下，这个已经完成了，我们的方块切换也已经实现了。哎，不对，方块切换，其实我们在这边都切换的是同一个，所以它没有变化。当然，我们也实现了这样一个功能。然后方块堆砌也已经实现了。然后第四个呢，是我们这个方块的一个翻转的一个算法。那这个呢，由于时间关系，我们就留在下节课来实现。那这节课呢，我们就先到这里。